你水几大袋？大冰甜头啊。小李，还有钻图，好多鲤鱼啊！小金鱼。呀，这是啥子哦？小子，哈哈，夹夹虫吗？嗯，哎，两个夹夹。这不是鱼，我以为是鱼。鱼儿，鱼儿在哪里？快快现身，让我逮。哎，这个嘴大。哇，这是小金鱼。我看高水没得。你这好多嫩，好嫩哦。完了。快点，还露条鱼。你的鱼就养这头吗？暂时养在里面噻。姐姐，姐姐，这个鱼的羊肉，我看，哎呀，这个怕捡来吃了哟，哥。我要捡，和他一会。这羊肉的鱼拿来喂猫儿哈，你不要钻进去了哟。他进了。七条了，可以吧？姐姐，我又抓了一条。好，下一条该谁？给你。反正你又不聪明。吃了不聪明的鱼，人要变笨喽。这是怎么回事？那是啷个回事？小娃儿吃了才变笨，大人不得。小娃儿都是一样的人。还有竹篮打水一场空，芝麻开花节节高，小葱拌豆腐一清二白，凌寒独自开，遥知不是雪，唯有暗香来。葱姜盐老子的水，来腌制一下，再切点肉丝炒青椒。鱼啊，煎一下。把门给我开。明酒淘气哈。加点白菜进去，盐，把白菜煮趴就可以了。阿婆，吃饭啦！
多以后的吗？就是以前就这么的。真的少。不拉开了哦。就蒸的燃气多好那种，它蒸贵点，蒸好点。